大王，天下对我又有何用？小朋友，你们听着，这就是灰太狼，也就是一天到晚想把我们吃掉的动物。这是它的耳朵、牙齿、爪子和脚。二哥，看在你我兄妹情分上，把沉香还给我吧。以后我就是受苦受难，万劫不复，再也不会给你添麻烦的。休息。红猫，你好好休息。啊，对不起，红猫，你好好休息。啊，不就是眼睛看不见吗？就算拿我一命换一命，我也愿意。这个我最会了。如意如意，按我心意，快快显灵。妖精，你在唠叨什么？美酒，美酒，快出来！这个最仔细了。